你敢相信吗？我们每天吃的某些食物，竟然就像慢性毒药一样，一吃进肚子马上引发发炎反应，日积月累，正在破坏你的肠道健康。关节炎也好，三高也好，甚至癌症背后竟然可能有同一个病根。这个病根就是近年医学界反复强调的万病之源——慢性发炎。更可怕的是，导致慢性发炎的祸首，很可能就藏在你我每日的餐桌上，而且不止一种。今天这部影片，我们就要全面揭露5大最容易引发慢性发炎的食物，首当其冲的更是被称为全球第一发炎食物的隐形杀手。而影片的后半段还有医师亲授的4招天然抗发炎秘方，教你如何改变体质，赶走慢性发炎，找回健康的人生。在进入主题之前，先等一下。如果您关心自己的健康，请现在就订阅我们的频道，并开启通知小铃铛，因为在这里，我们揭开许多没人愿意谈的健康真相。我也想知道，您是否愿意和我一起对抗慢性发炎呢？如果您正在观看这段影片，对以下内容深有同感，请在留言区打上1。如果您暂时没有这方面困扰，也欢迎打0告诉我们。特别是如果您或家人朋友正被发炎相关的疾病折磨，比如关节疼痛、肠胃炎、皮肤反复过敏，请在留言区分享您的故事，我会尽力回复并提供建议。我们一起交流，一起进步。好了，马上回到正题。很多朋友一提到会引起发炎的食物，脑海中可能立刻浮现红肉或者辣的、煎炸的东西。没错，过量吃油炸或高温烤肉类确实可能导致发炎反应。不过，真正的头号发炎元凶其实并非只有大家印象中的那些，尤其是现代人饮食中有一种隐形杀手，甚至连吃素的人都可能天天在摄取。它才是许多专家眼中全球公认第一发炎食物。是什么呢？卖个关子，咱们待会儿再揭晓。但可以先透露，它广泛存在于各种加工食品、酱料中，连号称健康的沙拉可能都有它的踪影。你每天做菜，8成也离不开它。现在是不是开始觉得不寒而栗了？在揭晓这个全球第一发炎食物之前，我们先快速了解一下什么是慢性发炎。其实，发炎本身是人体自我保护的一种机制。当身体受到细菌、病毒感染或受伤时，我们的免疫系统会引发发炎反应来对抗外敌并修复组织。短暂的急性发炎通常是有益的，会随着痊愈而消退。然而，慢性发炎就不一样了。如果发炎反应长期存在，火势不灭，反而会开始伤害我们自己健康。慢性发炎就像身体里埋着一把不灭的火，悄悄燃烧并破坏组织，诱发各种疾病。许多现代文明病，包括心血管疾病、糖尿病、关节炎、肠胃疾病，甚至癌症，都和慢性发炎脱不了关系。因此才有人形容慢性发炎是万病之源，一点也不夸张。更值得警惕的是，最新研究发现，慢性发炎常常起源于我们的肠道。如果肠道菌群失衡，坏菌过多，好菌不足，或者肠道黏膜被破坏，就可能出现肠漏症。所谓肠漏症，就是肠道壁原本紧密的细胞连结出现漏洞，让一些本来应该挡在肠道内的毒素未消化食物残渣渗漏进入血液。结果呢，免疫系统发现奇怪分子跑到全身乱窜，就会不断发动攻击，导致全身范围的慢性发炎。很多人莫名其妙觉得疲倦，肠胃老是不舒服，皮肤反复过敏发炎，关节痛，脑袋常常一团雾，甚至体重失控，其实都可能是身体在向你示警，你体内正陷入慢性发炎的状态。而这一切很可能跟我们每天吃下肚的东西息息相关。说到这里，我想大家一定迫不及待想知道，到底是哪些食物在挑起我们体内的慢性发炎。现在就让我们一一揭发5大最恶名昭彰的发炎食物。请特别留意，它们很多都是日常最常见、最容易吃过量的东西，千万看看自己中招了几样。首先要点名的是各种加工过的肉类。不少长辈一讲到发炎食物，就念到少吃红肉。其实比起新鲜适量的红肉，本榜单第5名的培根、香肠、火腿、热狗等加工肉危害更大。这类加工肉为了增加风味和保存，
通常添加了大量的亚硝酸盐、盐分和防腐剂，还可能经过烟熏、腌制等程序。在这些加工过程中，高温会让肉品中的糖和蛋白质结合，产生大量晚期糖化中产物，这可是引发发炎反应的罪魁祸首之一。而亚硝酸盐等添加物本身也可能刺激肠道，引起慢性发炎。长期爱吃加工肉，最直接的风险就是罹患大肠癌。世界卫生组织早已将加工肉类列为1级致癌物，就是因为证据确凿，经常吃培根、香肠这类食物，容易让肠道细胞反复处于发炎和受伤的状态，时间一长，癌变几率大增。有一项法国的大型研究发现，饮食中超加工食品比例每增加 10%， 死亡风险就增加 14%。 想想看，热狗、培根这些加工肉往往和其他垃圾食物一起出现，等于是双重三重地在伤害身体。难怪有人戏称培根是美味的毒药。除了致癌，吃太多加工肉还和心血管疾病、糖尿病、发炎性肠病等慢性病密切相关。所以各位喜欢香肠卤味的朋友一定要节制，再好吃也不要天天来，更不能无限量的吃。接下来要警惕的是精致淀粉类食物，也就是过度加工、缺乏纤维的高碳水食物。简单来说，像白米饭、白面条、白面包、精白面粉做的蛋糕、饼干、含糖、玉米片等等，都属于精致碳水。这些东西虽然吃起来柔软细致，但问题是精致碳水中有益的膳食纤维和营养已被大量移除，剩下的主要是容易迅速消化的淀粉。结果就是吃了以后血糖快速飙升，随后又很快下降。剧烈的血糖震荡会刺激发炎因子的产生。另外，缺乏纤维也让肠道益菌没有养分，好菌减少，坏菌乘机壮大，肠道菌群失衡就可能引发肠道发炎。不仅如此，饮食纤维不足还会让我们更容易觉得饿，又去吃更多精致淀粉，形成恶性循环。很多人天天主食就是精白米饭、白面包，长期下来，身体处于一种隐性的发炎和不稳定状态。除了单一的精致淀粉，还有一类超加工食品，更是把精致碳水、坏脂肪、添加物全都混在一起，对身体的伤害可谓一箭三雕。我说的就是各种垃圾食物，比如洋芋片、薯条、糖果、泡面、糕点、汽水、包装零食等等。它们通常高油、高糖、高盐，热量爆表却毫无营养，还常含有人工添加剂。这些超加工食品会大大加重体内发炎反应。研究发现，经常吃垃圾食物的人更容易肥胖，胰岛素阻抗，而肥胖和胰岛素阻抗本身又会让身体处于慢性发炎状态，可谓恶性循环。此外，有些加工食品中的乳化剂、防腐剂等添加物对我们肠道的黏膜和菌群是有破坏作用的，长期过量摄取同样可能导致肠漏症的发生。说白了，你吃下一包便利商店的零食，看似满足了口腹之欲，但同时可能偷偷引爆了身体的发炎炸弹。所以为了健康，白米白面请尽量换成糙米全麦这类全谷杂粮。至于垃圾食物，更是能不碰就不碰，想想那些可怕的后果，嘴馋时也许就能忍住了。谈完了精致淀粉，第三个要严防的干脆就是纯的糖。没错，糖就是现代饮食中名副其实的慢性发炎加速器。大量研究和实验都证实，当我们吃进过多糖分，特别是含果糖很高的糖，体内发炎指数会上升。有实验让小白鼠吃高糖饮食，结果发现小鼠全身出现严重的发炎反应，更夸张的是，甚至诱发了乳腺肿瘤，并转移到肺部。人在高糖饮食下也好不到哪里去，长期吃很多含糖食物会导致肥胖、胰岛素阻抗，进而引发第二型糖尿病、脂肪肝等问题。而这些病背后都有慢性发炎在作祟。此外，高血糖环境会让体内产生更多自由基和发炎分子，加速血管硬化、神经受损，甚至提升某些癌症的风险。可以说，糖吃太多，全身器官跟着遭殃。有趣但也很可怕的是，科学家还发现吃很多糖会抵消抗发炎食物的作用。一项研究让实验组的动物同时摄取高糖饮食和富含 Omega-3 的鱼油。本来 Omega-3 是抗发炎好物，但在高糖环境下，鱼油的消炎效果居然完全被抵消了。
换句话说，你别以为我平常爱吃甜点没关系，事后多吞2颗保健食品、鱼油胶囊来补救，糖分根本没用。糖分过高的饮食会让你吃再多健康食物都事倍功半。所以想要远离发炎，一定要管住嘴，少喝含糖饮料，少吃精致甜食。想吃甜怎么办？欢迎改吃新鲜水果来解馋。水果中的天然果糖，因为伴随丰富的纤维、维生素，适量摄取不会像含糖饮料那样造成发炎风暴。但千万记住，任何额外添加的精制糖都是在伤身体，在帮发炎火上加油。再多的营养补充品都抵不过你天天几杯手摇饮的破坏。现在开始主动减糖，让你的身体慢慢降火。接下来出场的是排名老2的坏东西——提起反式脂肪。听起来好像很化学，对吧？其实你一定吃过，而且以前可能天天吃。譬如超市那种人造奶油，以前很多家庭拿它代替牛油涂面包。又比如各种香酥可口的饼干点心、千层酥、酥皮蛋挞，那种入口即化的酥松口感，往往就是加了氢化油才能做到的。甚至早些年的麦当劳薯条也大量使用氢化油来油炸。所以可以想象，反式脂肪曾经在我们饮食中无孔不入。但为什么它被列为超级发炎食物呢？原因是反式脂肪会严重干扰我们细胞的正常运作，它会破坏细胞膜的健康结构，诱发身体产生全身性的发炎反应。研究发现，吃进过多反式脂肪后，血液中的发炎指标会上升，好的胆固醇下降，坏的胆固醇上升，而且反式脂肪还会伤害血管内皮细胞的功能，加速动脉硬化。这就是为什么吃很多反式脂肪的饮食会大幅增加心脏病、中风的风险。看到这里，您可能会想，现在不是很多国家已经禁用反式脂肪了吗？确实，像美国、加拿大、台湾等地近年都禁止在食品中添加部分氢化油这种主要反式脂肪来源。然而，千万别以为从此高枕无忧，市面上仍有不少食品可能含有反式脂肪，比如商店的油炸品、酥炸甜甜圈、微波爆米花、奶精球等等，都可能偷偷藏着反式脂肪。另外，一些标榜植物奶油、起酥油的烘焙原料，本质上就是反式脂肪，自己下厨时也要小心。如果你用不好的油高温反复煎炸，其实也可能在加热过程中产生反式脂肪。世界卫生组织早就严正呼吁，没有任何量的反式脂肪是安全的，应该完全避免摄取，因为它跟慢性发炎、心血管疾病、糖尿病乃至失智症都有密切关联。所以下次当你面对金黄酥脆的油炸点心，真的要三思而后行。还有一点小建议，购买包装食品时多看标签，如果配料表出现部分氢化植物油字样，就赶快放回架上别买。远离反式脂肪，就是远离发炎与疾病啊。终于来到我们的榜首，让各国营养专家、医生一致头疼的全球第一发炎食物，它就是无处不在的精致种子油。所谓精致种子油，指的就是像大豆油、玉米油、葵花油、芥花油、棉籽油等等，从各种种子、豆类中提炼出的植物油。你可能会问，植物油不是一直被宣传比较健康，为什么反而成了发炎元凶呢？这里面大有学问。先说制造工艺，天然的种子本来含油量就不高，为了大量榨出这些便宜的食用油，工厂会采用高温高压挤压，并使用化学溶剂、乳己烷萃取，最后还要经过高温脱臭、漂白等步骤。这一连串工序下来，榨出来的油早已失去了食物原本的营养，取而代之的是大量被氧化的脂肪以及制造过程中产生的有毒化合物。更糟的是，很多精致种子油本身的脂肪酸组成极不平衡， Omega-6 脂肪酸含量特别高，而 Omega-3 极低。Omega-6 和 Omega-3 都是人体需要的不饱和脂肪酸，但 Omega-6 摄取过多会促进体内发炎因子的生成，例如促使白山烯素等发炎介质释放，而 Omega-3 则相反，有抗发炎效果。人类演化历史上，我们的饮食 Omega-6 和 Omega-3 比例大约是1:1，但现代人狂吃精致植物油后，这个比例飙到了20:1，甚至更高。长期 Omega-6 过剩又缺乏 Omega-3， 自然让身体处在高度发炎倾向。除了油本身的问题，
精制种子油一遇高温更是雪上加霜。这类油的耐热性其实不佳，反复加热会产生大量的有害氧化物，包括令人闻之色变的醛类、丙烯酰胺等强烈致癌物质。有科学家形容，反复高温油炸产生的毒性堪比抽烟，听了是不是很震惊？难怪很多营养医学专家都直言，精制种子油才是现代饮食中最大的健康陷阱，比糖和反式脂肪对身体的破坏更隐蔽，也更深远。更可怕的是，我们往往不知不觉就吃下大量这种油，因为它价格便宜，保存期长，被食品工业广泛用在各种产品中，从薯条、炸鸡等油炸物，到瓶装沙拉酱、美乃滋、罐头食品，再到一些植物奶、代餐棒，甚至素食加工品，都有可能大量加入了精制大豆油、玉米油之类。我们以为自己吃得很清淡，炒青菜也是用植物油，看似很健康，但如果用的是这些 Omega-6 超标的油，其实埋下了慢性发炎的种子。精制种子油对健康的破坏是全方位的，它会损伤肠道黏膜，破坏肠道细胞间的紧密连结，导致前面说的肠漏症，把发炎因子一路从肠道送到全身。它会氧化我们血液中的坏胆固醇 LDL， 让坏胆固醇更容易粘在血管壁，引发动脉硬化，就像生了锈的水管更容易堵。它还能穿透血脑屏障，在大脑引发神经发炎，让人出现记忆力下降、脑雾，甚至可能增加失智症风险。在代谢方面，长期过量的种子油会干扰胰岛素信号，让细胞对胰岛素不敏感，结果就是胰岛素阻抗和糖尿病、肥胖找上门，甚至连皮肤过多 Omega-6 也会加剧痘痘、湿疹等各种皮肤发炎问题。听完是不是觉得触目惊心？原来厨房里一瓶不起眼的便宜食用油，可能正在悄悄摧毁你的肠道、心血管和大脑健康。难怪营养医生们纷纷呼吁大家尽快改善用油习惯。所以下次逛超市看到超便宜的大豆沙拉油、玉米油，请三思而后行。建议改用橄榄油、苦茶油、酪梨油、椰子油这些稳定健康的油脂来烹调，远离那些来路不明的精致廉价油。另外，选购包装食品时也务必看配料表，留意是否含有精炼植物油、氢化植物油字样，有的话就放回去，别买。切断这些劣质油的来源，就是切断慢性发炎的源头。好了，以上我们痛批了5大类发炎食物，从加工肉、精致淀粉与垃圾食物、糖到反式脂肪、精致种子油，它们是不是很多都是你平常爱吃的呢？别气馁，也别害怕，知错能改，善莫大焉。现在我们已经找出了元凶，下一步就是对症下药。慢性发炎既然是吃出来的，我们也可以用吃的方式把它压下去。接下来就请各位拿出笔记本，频道多年经验总结，以及医师营养师们都推荐的4大天然抗发炎疗法送给大家。现代人饮食普遍 Omega-6 过量， Omega-3 严重不足，正如刚刚所说，这种失衡会助长发炎，所以第一招就是增加 Omega-3 的摄取，帮助身体对抗发炎反应。具体怎么做呢？建议每周至少吃2到3次富含 Omega-3 的深海鱼，例如鲑鱼、青鱼、沙丁鱼等，但注意烹调方式别油炸，清蒸水煮最佳。如果不方便吃鱼，也可以选择亚麻籽、奇亚籽、核桃这类富含植物性 Omega-3 的坚果种子作为零食、沙拉、配料等。此外，适度补充鱼油胶囊也是办法之一，但一定要选品质有保障的品牌，并遵医嘱适量摄取。Omega-3 脂肪酸在人体内可以转化成具有抗发炎作用的荷尔蒙，帮助减少发炎介质的产生。充足的 Omega-3 不仅可以降低发炎指数，还有助于保护心血管，维持脑部功能和视力。可以这么说， Omega-3 就是现代人对抗慢性发炎的必备武器之一。相反，我们也要尽量减少富含 Omega-6 的食物，例如前面提到的精致植物油，还有太油腻的加工食品等。当然 Omega-6 并非一无是处，但它和 Omega-3 要取得平衡才能维持健康。总而言之，增加深海鱼坚果种子，减少炸鸡、薯条、饼干，让体内的油脂来源更健康，慢性发炎自然会慢慢缓解下来。第二招可以说老生常谈，却绝对有效，
每天至少5份以上的蔬菜水果。蔬果为什么能抗发炎？关键在于它们富含抗氧化物质和植化素，比如深绿色叶菜里有大量的维生素 C、维生素 E 和叶黄素，这些都是抗氧化能手，可以清除体内诱发发炎的自由基。又比如莓果类水果，蓝莓、草莓、蔓越莓、葡萄等富含花青素、多酚类化合物，能够减少发炎信号的产生。有人做过研究发现，经常吃莓果的人身体发炎指数普遍较低。另外，番茄里的茄红素、姜黄里的姜黄素、绿茶里的儿茶素等等，都是科学实证的抗发炎利器。总之，大自然提供的缤纷蔬果，每一种颜色其实都蕴含着不同的植化素，帮助我们对抗不同类型的发炎和疾病。举个例子，橘色系南瓜、红萝卜有贝塔胡萝卜素，紫色系茄子、紫甘蓝有花青素，白色系洋葱、大蒜有类黄酮与大蒜素，这些物质都在体内发挥抗氧化、抗发炎作用。所以，越是多样化摄取蔬果，越能全方位的降低发炎。有位医生曾说，如果你的餐盘看起来像彩虹一样缤纷，你的抗发炎工作就做对一大半了。当然，水果虽好，也别过量，适可而止即可，避免一次吃太多高糖分的水果，造成血糖负担。还有一点很重要，蔬菜水果中的膳食纤维能够喂养我们肠道里的好菌，维持良好的菌相平衡，这对预防肠道发炎、保护肠道屏障完整非常关键。所以多吃蔬果，其实同时也在呵护我们的抗发炎大本营，肠道健康。每天1颗苹果也好，1碗烫青菜也好，长期累积下来，身体一定会回报给你更低的发炎指数和更强的免疫力。第3招，针对刚刚提过多次的肠道菌群，我们要采取行动了。越来越多研究证实，肠道菌相失衡是引发全身慢性发炎的重要原因之一。简单说，坏菌太多会不断产生各种毒素，刺激发炎，而且它们还会抢走好菌的位置。好菌太少则肠道防线薄弱，各种致病因子有机可乘。所以我们需要补充更多好菌来扭转战局。益生菌就是好菌的代名词，它可以通过发酵食物或营养补充的形式摄取。这里建议大家尽量通过天然发酵食品来摄取益生菌，因为这些传统食物不仅含有多种活菌，还常富含益菌喜欢的养分。具体有哪些呢？举例来说，每天1杯优格或优酪乳，里面有乳酸菌，可以促进肠道健康。或者吃1小碟韩国泡菜、台式酸菜，里面有植物性乳酸菌，同样对肠道有益。日本的味噌也是发酵黄豆制成，含有酵素和益菌。还有欧美流行的发酵饮品，像康普茶、德国酸菜等，都是不错的益生菌来源。如果您比较没时间自己准备这些，也可以选购市售的益生菌营养补充剂，选择菌株多元、菌数足够高的产品，每天按建议量服用。当然，更重要的是给益生菌提供生存养分，也就是前一点提到的膳食纤维和益生元。例如洋葱、大蒜、香蕉、燕麦中都含有寡糖，能促进好菌生长。当肠道的好菌们欣欣向荣，有害细菌受到抑制，肠道黏膜修复良好，肠壁不漏了，体内源源不断的慢性发炎自然就会平息下来。很多有自体免疫疾病或过敏困扰的人，调整肠道菌相后症状都大幅改善，就是因为肠道发炎减少，身体整体的发炎状态也跟着下降。由此可见，肠道好，炎症少，绝对不是空话。每天给身体一点好菌，长期下来，你会惊喜地发现，皮肤变好了，消化变顺了，感冒也少了，整个人焕然一新。最后一招，介绍几个天然的抗发炎食材，它们或许就藏在你的厨房里，被称作大自然给的抗发炎药。首当其冲要提的就是姜黄。姜黄是东南亚常用的香料，咖喱的主要成分之一就是姜黄粉，其中的活性成分姜黄素具有强大的抗发炎作用。研究指出，姜黄素可以调节免疫反应，抑制多种发炎信号通路，对于关节炎、肠炎等慢性发炎问题都有帮助。甚至有医学实验发现，姜黄素在某些指标上的抗发炎效果不输给非类固醇消炎药呢。所以现在市面上也有很多姜黄胶囊，
不过我更建议直接在料理中加入姜黄粉，或者煮姜黄奶茶、姜黄茶饮等，既美味又健康。如果要加强姜黄的吸收，可以含一点黑胡椒或鱼油一起摄取，吸收率会提升哦。除了姜黄、生姜、大蒜、洋葱这些日常辛香料也都有不错的抗发炎效果。生姜里的姜辣素能减轻发炎，舒缓疼痛。很多人感冒喉咙痛时喝姜茶觉得舒服，就是因为这点。大蒜和洋葱富含硫化物和类黄酮，也能降低发炎因子，还有调节免疫的功能。再来就是各种草本茶，像绿茶、红茶、洋甘菊茶、薄荷茶等都含有多酚，既能抗氧化又能抗发炎，可以当作日常保健饮料。最后还要推荐大家一样宝物，鱼油和维生素 D。 鱼油其实富含的就是 Omega-3 脂肪酸 EPA、DHA。 我们在第一点说过 Omega-3 抗发炎的重要性，如果平常饮食深海鱼摄取不足，优质鱼油补充剂是可以考虑的。维生素 D 则是现在非常热门的营养素，不仅有助钙质吸收，更被发现和免疫调节有关。许多研究指出，维生素 D 缺乏的人身体发炎指标较高，还容易罹患各种慢性疾病。所以每天晒一会太阳，或适量补充维生素 D3， 是对抗慢性发炎的隐形助力。总而言之，善用这些天然食材与营养素，让食物成为你的抗发炎良药，长期下来一定会有所收获。讲了这么多，让我们来总结一下吧。慢性发炎就像身体里的一场无声战争，它是那么常见，却常常被我们忽视。等到症状出现在不同器官，我们才后知后觉，但其实万病之源可能都在发炎。好消息是，我们现在知道许多发炎的源头其实就来自饮食。通过远离那5大发炎食物，并主动拥抱抗发炎的生活方式，我们有机会把这场战争的主导权拿回来。最后，我想用一个简单的比喻结束今天的话题。身体的慢性发炎好比屋子里到处冒火星，如果我们继续吃垃圾食物、糖、坏油，就等于不停往屋子里泼汽油，火怎会不越烧越旺？相反的，如果我们开始选择健康油脂、蔬果、好菌、姜黄这些，就像拿出灭火器，慢慢将火星扑灭。真正的健康有时并不需要昂贵的药物或保健品，从远离发炎食物、拥抱天然食材开始，你我都能在日常生活中清醒地做出改变，改善体质，不再当发炎体质。现在就让我们立下健康约定，本周开始少吃一样发炎食物，多加一样抗发炎食物。例如，把饮料改成无糖绿茶，把白米换一半成糙米，或是用橄榄油取代精致沙拉油，再或者睡前泡杯姜黄奶茶代替宵夜。小小的改变累积起来，就是日后大大的健康奇迹。希望今天的分享能帮助您和家人远离慢性发炎的危害，迎向健健康康的未来。祝福大家都能吃出健康，拥有充沛活力与长寿。我们下次再见，记得锁定频道，获取更多明智的健康建议。